欢迎来到风华绝代，我是只分享好故事的佳南，感谢您的观看与订阅。向娃的人生路充满挑战，14岁就出来赚钱养家，结婚后婚姻不幸福，差点得了忧郁症，好不容易离婚，想要复出演艺圈又苦无机会。还好同为艺人出身的制作人郑秀英找他演了《世间人》，让他展开演艺事业的第二春。近日有媒体报道称，63岁台湾资深女明星向娃在某节目中自曝当小三11年，被扶正后没想到遭丈夫冷眼相待并离婚，坦言恨他恨得要命。向娃1955年9月6日出生于台湾一个贫苦家庭，本名陈英柳。由于家庭兄弟姐妹众多，她很早就开始帮忙家计，在外工作。当时一家人的生活要靠妈妈的裁缝店支撑，当时全家人一个月的生活费约1000元，但还要额外花钱让向娃去找老师学唱歌。好不容易可以登台表演了，但当时登台表演有服装规定，需身着礼服才能上台表演。在当时，向娃量身定制的表演礼服一件就得花800元，对于只靠做裁缝补贴家用的妈妈是一笔很大的负担。但妈妈看见女儿失望的眼神，一口答应买给她，随即便到礼服店隔壁的当铺将自己结婚戒指给当了，还安慰女儿说，没关系，以后有赚到钱再赎回来就好，那只是个纪念的东西罢了。可人算不如天算，当向娃赚够钱后，那间当铺已不见了。取得比赛成功的向娃才14岁就以歌星的身份出道，之后以艺名蓝雅兰在高雄各著名歌厅驻唱，曾在台湾秀场演出。1975年在林家庆，向娃在得多名老师的指导下发行第一张黑胶唱片《新窗》，广受好评，从此在歌坛打开知名度。2014年曾以公式人生剧展和秀场天王朱哥一起合作主持，凭借优美的歌声和曼妙的身材收获了大批粉丝，她也被封为秀场女王。64岁的秀场女王向娃当红时，商演、庙会、工地秀、歌厅秀一个月最多接下逾200场，事业上顺风顺水，感情上却颇为戏剧。向娃在节目透露，自己24岁到日本发展时结识了前夫，而她当时已经结婚了，但她等了11年才和前夫在一起。被问及原因，她坦言因为妈妈劝导自己不要去破坏别人的婚姻，因此她也告诫对方不要因为自己去离婚。前夫向她表示自己对妻子已经没有感觉了，要向娃再耐心等待。后来等到前夫离婚后7年，向娃才开始好好的去了解他。他坦言自己本来不是很想和他结婚，但对方总是每天晚上站在楼下喊他的名字，而且在台风天都要冒着雨跑来见自己，一系列琼瑶剧的行为让他深受感动。而且他当时已经怀孕，想着自己年纪也大了，所以就和对方结婚了。向娃表示婚前对男方个性保持怀疑态度，但深信自己能够改变对方性格，结果一结婚才发现困难之处。其实我就后悔了，我觉得落差太大了。她没想到前夫婚前婚后态度差很多，结婚前是对方追着自己跑，结婚后丈夫则是找各种理由不回家，常常要应酬出国，导致向娃经常联络不到对方。就连向娃生孩子当天，丈夫恰巧不在自己身边，她因为雪崩导致生命垂危，差点一脚进鬼门关，但丈夫也就是打了一通电话回来，没有任何多余的关心，直到7天后才来探望道歉，导致她心中存有芥蒂，这也是造成他们会分开的一个坎。前夫做事一向我行我素，向娃才发现原来我在走的路就是跟他前妻是一模一样，最后决定提出离婚，求求你放了我吧，我真的不快乐。不过前夫不知道错在哪儿，始终不愿意签字，最后只好走法律途径，互相伤害。而离婚后便身为单亲妈妈的向娃开始认真工作，努力挣钱抚养女儿长大。12年时却碰上金融海啸，投资失利，惨赔千万，让她忧郁躁郁症齐发，一度想轻生结束生命。同为歌手的妹妹叶寇安慰她，没有过不去的明天，只有过不去的自己。孩子这么小，你走了孩子怎么办？
好友纪宝如还带他探访弱势，见到半瘫的病友求生意志坚强，才唤起了他生女儿时的情景，曾全身插满管子为生，他答应无论如何都要陪女儿长大的回忆，决心振作的他表示，孩子就是我最大的动力，我们是生命共同体。之后向娃拼命赚钱，上遍综艺通告，独立把早产的女儿拉不长大，只为了给孩子更好的生活。就连脊柱摔伤无法久坐，坐高铁跪在地上，脸趴在椅子上，也要南北赶摊。但不料忙于养家的他却又被检查出子宫癌初期，尽管十分伤心，还是选择摘除子宫。上天对他施以种种磨难，几度在快撑不下去时，女儿不断鼓励他，妈妈你可以的，你放心，我支持你。跟他相依为命的女儿短短几句话带给他无限力量，让他在家人的陪伴下逐渐走出低潮。向娃想让女儿有更好的就学环境，又不想要女儿去欧美离他太远。在女儿18岁时，向娃送爱女去日本留学，一度让女儿耿耿于怀。他还让不开心地说，是你要我去的。女儿虽然嘴硬，却又不想让向娃担心，出关搭街时坚持不让妈妈相送。隔天竟是女儿干妈陈美凤转述向娃女儿脸书写下的内容，说好不哭了，为什么进海关那一刹那泪水就像止不住的一直流下来。向娃心疼说，这个孩子在我面前伪装坚强，其实他心中有脆弱，有点害怕，他是需要我陪，不想让我担心。女儿背井离乡赴日求学也相当争气，靠着在当地半工半读生活，学业成绩也好到可以领奖学金。大学毕业后一度在日本工作，如今28岁的女儿在新加坡广告公司上班，让向娃引以为傲，回首一路走来的坎坷人生也不算什么了。向娃表示，之前的癌症每2年定期追踪，忧郁症的药物也没再吃了，但仍有甲状腺及低血压问题。向娃曾为家庭当了13年的家庭主妇后，复出后决心放下过去身段，不管多少酬劳，她都选择尽量接通告。无奈因不可抗力，她的不少工作被取消。这次她积极面对，表示机会永远留给准备好的人，人生要励志，不要让一生中白过。我的一生就像连续剧，要有精彩的结局。这些年，向娃投身公益，已经做义工14年了。他时常到安养院和育幼院探访，到庇护所和身障者一起做面包，也会带动唱炒熟气氛。他认为养老院的老人坐在轮椅上，每天吃药打针很痛苦，但是看到我们表演心情会很愉快。有些老人手部扭曲，但仍随着我们的歌曲挥舞双手，真的好感动。他透露，到安养院拜访的前一天，安养院的阿嬷还特地去美容头发，对他很注重。他说，有个阿嬷抱着我哭，告诉我她的儿子都没有我孝顺。她也会到育幼园和小朋友们互动，尝试一日妈妈。离开时小朋友的真实反应最让她难舍难分。弱势的小朋友没有选择，我和他们一起唱跳，每次要离开时小朋友都抱着我不放。她还推出单曲《活着就要动》，向娃表示，他们在拍摄时又跳又扭，在我旁边就像伴舞一样。他发现身边的人经常低头玩手机，也不与人互动，年长者整天待在家里看电视，现在人生活空间狭窄，没时间运动。他希望用音乐传达健康运动观念。人生经历这么多挫折，向娃表示，虽然当时因为丈夫的冷淡对他恨得要命，但多年已经过去了，自己也就看开了。情感上的事情没人能说得清楚，向娃在情感道路上走过错路，但在亲情上他格外孝顺。前不久向娃带他86岁的妈妈去打疫苗，结果打完后出现副作用，不但轻微发烧，四肢无力，软趴趴，一直很想睡。向娃紧张的赶紧要妈妈先吃一颗消炎药，还买咖啡给妈妈喝。我很害怕她睡着，希望她一直保持意志清醒，这3天是观察期，所以我会好好看着她。向娃单身这么久，除了要照顾女儿之外，还有年迈的妈妈要照顾。近年来向娃都会带妈妈到处出游，没想到因为疫情母女俩最近只能待在家，加上近年听闻演艺圈好友一个一个离世，让向娃深刻体会到健康的重要性。向娃觉得人生就8个字，身体健康，平安就好，不要舍不得花钱，所以只要妈妈开口想吃什么想去哪儿，她都尽量满足妈妈。反而是妈妈还很担心她花太多钱，向娃表示，
我都跟我妈说，我已经六十几岁，她也八十几岁，想做什么就去做，活在当下。虽然向娃自己风轻云淡地讲述自己的过往经历，但网友似乎并不买单，直言他明明坦言不要当小三，却还和对方有来往，真的是当面一套，背地里又是一套。不过不管怎样，他也算是经历了很多磨难，就算是为当小三所付出的代价，如今他一个人抚养孩子，还有母亲要照顾，也希望他的生活越来越好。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了，如果您对本期视频有任何感想或建议，欢迎在下方留言。如果喜欢本频道，别忘了点击订阅。下期视频，我们再会。